Reloading。哎，那我的枪呢？你在找你的G卡帕吗？你在找你的G卡帕吗？这把枪我不要了。今天要介绍的是 Kizuna 所推出的 Z-Caliber， 这是一款结合了上枪声为 High Caliber， 下枪声使用 Glock 弹匣的创新产品。由于这把枪能讲的细节较多，我们会拆解上下枪声来去介绍这把枪的特色，并且大家在意的马龟 Caliber 零件共用问题，以及各品牌弹匣相容性、出处与弹道表现都会完整测试。另外，这是一把我认为最适合双持下场的手枪，只是某些条件下会触发掉弹匣。后面下场时说明原因。影片制作不易，你的按赞与鼓励是我持续创作的动力。首先是左右卸弹钮切换，使用一字起子向下压制定位后逆时针旋转，即可将卸弹钮拔出。接着将卸弹钮反方向塞入至定位后，就能单手使用左手持枪卸弹。这根本是左撇子福音，不用改装套件，原厂直接附赠。佛心公司，佛心公司。所以我才会说这是一把非常适合双持下场的手枪。这种可交换左右卸弹钮的 High Caliber 像日本压缩机一样稀少。这边教你如何判断，如果你的 High Caliber 卸弹钮的左右孔洞都对称，那有极高几率是可交换左右卸弹钮。目前我还没发现我手边的 High Caliber 有此设计。如果你的 High Caliber 能交换左右卸弹钮，请务必留言让我知道。接着是内建可调式扳机行程，你可以依照个人习惯调整出适合自己的射击手感。不过扳机行程调整到极短时，会发生无法激发的情况。遇到这种情况别担心，只要在回调之后就恢复正常了。High Caliber 有一个明显特色，就是使用虎口保险，整个手掌要完整贴住握把才能够激发。但 BISK43 大胆的取消了虎口保险，改为一体式的虎口设计。有些玩家认为这样可以带来更好的握持手感，但我认为更大的好处是，内部机构设计的越简单，故障率就越低。不过请放心，G-Caliber 能保留拇指保险，让你在不需要用枪的场合也能避免误击发。再来是本枪最大特色，可以使用克拉克弹匣，这对多数 Glock 玩家是一大诱因。像我只听到能用克拉克弹匣，就决定下定了。这边帮大家快速测试通用哪些型号的 Glock 弹匣。好，测试一下 AAP01 的弹夹。好，没问题。TP22 弹夹。OK， 可以正常后定。来 ，VFC 格拉克弹夹。好，正常后定。TTI 的弹夹，蛮帅的。OK， 正常后定。W 的弹夹。OK。如果觉得内容实用，请帮我将影片分享给更多人知道。接下来我们进入上枪声介绍环节，在拆解滑套前，建议准备好一字起子，先将滑套向后置定位，接着使用一字起子将卡榫退出。接着将附近簧导杆拆下，
这样就可将外管与号座抽出。这边要注意，外管与 hub 座有使用一个六角螺丝固定。现在你可以将 hub 座完整抽出了。这边我拿马龟 High Kappa 与 G Kappa 进行上枪声比对，右边这一把是先前介绍过的华山 Kappa， 左边则是 Kizuna 的 G Kappa。我们可以看到 G Kappa 的 hub 座有多一个定位卡榫，目的是为了定位附近簧导杆。第二个不同之处，附近簧导杆套筒 G Kappa 的套筒形状比较特殊，推测是为了使附近簧套筒有更好的固定。虽然套筒形状不同，但导杆是可以共用的。现在可以看到，我将 High Kappa 与 G Kappa 的外管 hub 座及附近簧进行交换。这边停3秒，让你看一下外观。要注意的是，刚刚说的套筒形状比较特殊，它仅适合 G Kappa 使用。虽然 G Kappa 的 hub 座可以装在其他马龟手枪，但也必须搭配它专属的附近簧，因为 G Kappa 的 hub 座有个定位卡榫。如果你忘了，请将影片拉回30秒前。现在我们将华山 Kappa 的外管 hub 座附近簧装在 G Kappa 的滑套与下枪身，来试看看是否通用。看起来没什么问题。至于另外一边，可就没这么幸运了。想要把 G Kappa 的 hub 座用在其他 High Kappa 上，装到一半就卡住了。看起来是 G Kappa 的 hub 座与下枪身有干涉，打磨后或许可用，但这边就留给其他玩家进行测试了。如果你觉得以上内容很实用，记得订阅，以便更快收到第一手资讯。最后来聊聊 G Kappa 对比克拉克手枪的优势。克拉克手枪滑套作动时，容易与外管磨损，加上克拉克的隐藏击锤也会稍微与滑套摩擦，所以克拉克滑套在作动时阻力会比较大。而 G Kappa 采用固定式外管设计，设计时外管更不容易晃动，滑套作动也会比较顺畅。加上 G Kappa 使用的是 TDC hub 系统，该 hub 系统有着高稳定性与高精度的表现，通常用在竞技设计的手枪上。而现在原厂就直接配给你。佛心公司，佛心公司。接下来，让我们来试试 G Kappa 的出速与弹道表现。来，现在气温30.2，湿度67。来 ，G Kappa VSK 43.3的 BB 弹出速，这么低啊，64.35，65.93，66.4，66.1，65.38，65.2，67.36，65.28，65.8，67.08，67.09，68.58，68.19，68.52，63.93，67.49，67.49，出速不高20到30啊，直接30了啦，直接30了，20应该没问题了。哎呦 ，VSK 43.3，单发30米。是不是有侧风啊？好 ，OK 了，来哦，点3的 BB 弹，那个单发40米，太压了啦！你还不要调松一点？压太过去。今天这一把表现 OK， 依照你使用的习惯跟之前的比，你会想入手这一把吗？不看价格的话，我已经入手了。OK， 那你不想入手，你可以卖给我。我是想拿这恶心他们，好，我恶心他们就好了。恶心他们就让我从恶心小队，你就负责打，我负责攻击，好不好？好 ，OK。
好了吗？好了， OK， 预备，3、2、1，开始！开始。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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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舞龙舞狮是吗？蓝队的吗？看来不是。自己人了。我们。好，预备哦！还有，我操！出来！哇！OK， 完蛋了。连弹，连弹，连弹。刚怎么了？连弹而已。那我来解答，什么情况下左持手枪会掉弹匣？仔细看原厂弹匣，有中边卡榫，所以当卸弹钮交换边时，都能让卸弹钮紧紧咬住弹匣卡榫不放。但部分克拉克弹匣仅单边卡榫，所以当卸弹钮交换边时，场上激烈奔跑晃动，就很容易掉弹匣。以上这些小细节，希望对你有所帮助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欢迎订阅及分享。感谢你收看到最后。